Zombie apocalypse.你也可以换啊，你也可以换啊。哎，各位开始开赌盘哦，开赌盘哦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群主啊，今天在群主啊。谁按下当庄？他妈是谁当庄谁输啊？要是谁当庄谁输吧。好，你们直接开始吧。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干嘛？哦。要强脚了哎、欸！我是觉得刀中会赢，啊，我自己都觉得，妈的，我打到我体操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完了，掉叉刀了，倒地了，他妈的磨死了，还空招，我没空招，血啊，直接补血啊，可以补血，可以补血，可以补血，直接补血，能换了，没完了。哦，你好痛吗？我们再上来。可以啊，再上来哦。可以上来啊。赶快跑哦，他已经没血了。啊啊啊！对啊，投了没什么用。那剑盾要不要限补血次数？哦，剑盾这些补也没补很多啊。啊，这个太没。嗯？出乎意料。哇，这个马后炮哎、欸！等一下，有人在比那个赛场妹啊？管他妈这个，如果开成功率补充，快进去。X 充的那个，为什么我看到一个人头啊？没有啊，没有，他是不是没有参加？哎、欸，谁？我没有记得为什么我脖子还伸直。叉叉慌了，看到了。好，再上来，叉叉慌。我正在录啊。OK。我正在开 Twitch 啊。不是，还会录下来。可是我这边可以开赌盘，但是我不会开。一比一喽。所以在点他贴说之前可以换武器。就是一把武器打三场啦，这样。小象在等 CD， 太可疑了 CD。
哦，好价，白痴啊！刘宇刮破冰走啊！啊？破冰走的话也下去哦。啊，不用想走，那我靠！所有的跟那个苦力怕，靠腰这么快！等一下，谁跟谁？谁跟谁？所有的跟苦力怕，苦力怕是谁啊？苦力怕。看一下，苦力怕就是刚去洗澡的，苦力怕。你先，你先，你先，你。我不刀。来，滚刀。中国到底？准备好，你们就可以开始。关刀。开了。为什么关刀证明啊？嗯，哎呦，怕！哈哈哈哈哈！哎，这阿 K 叫马吗？你叫不了啊！叫不了，叫到没有？不如我们就提供奖励，怎么不报名打一下？哎，对啊，顺便他们在打，都顺便跟人讲，这次的奖品啊，除了我以外，还有单线路，还好，单线路，你下来吧。让我半条了，小米，喂，好想换武器哦，刚换成功，啊、我直接无损。你说？都不听话。哪里？单线路啊，在那个右边那边，叫不过来。我没看到，哎。哎，在哪？有，他在右边，他在右边。有些人太多，有些人会消失啊。而且说不定他根本就没在 DC。啊，那你的好像正租房啊？就是那电脑被你杀的。我换肚子了，可恶！我子虾，哎，你小心啊！你小心刀啊！他挑一小兵。好，准备好就可以开始了。哎呦，五连射哦！竟然不是用轰天雷哦。苍海现在已经，苍海现在已经一直在叫，不要打他。等等哦，我们这场单挑没解说。不用解说。你来解说喽。解说啊，要解说啊。这不是单方面的屌虐吗？绝对优势。你可以帮上海配 ADC 啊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！不要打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
起来了。他上不去啊，他上不去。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，他让我们回家了。挂。直接说。哎、欸，各位记得符文可能也会有改变，有也会有差哦。要跟你说啊，要每一回。你不用喊欢迎吧，那個、都申请很久，有些应该都不在上线上。我你别跑啊你！别跑了！别跑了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了！不要打了！正好我们回家了。是嘞，他女生遇到高中生就被当狗打。哦不要打了，不要打了，当然我会加了。加一点数，上一次了。安排 QQ。关刀，关刀。哎，接下来，哎，刀锋，右上角的刀。关刀对关刀，哎。哎呦。你叫你打什么？我关刀。那我关，哎，等一下，那个双方介绍一下各自的武器吧。关刀何谓为难关刀？关刀的，关刀介绍，就是被双刀刺爆。不要说了好吗？官官相护。你们准备好就直接护，直接开搓了。按名上来，按名。哇，空高！啊，这么低下！哎，关刀空高很痛哦。双空，双空。我来一个空。哦，都空了，都空了。一个没大的，一个没有控制。现在就跟五大汉族的关刀才比较厉害。嗯，现在就是那个大家都进不来。五大的关刀别够粗哦。哦哦，压力压力山大，压力山大。然后加油，为那个为五虎的关刀争光。你关刀最好。零手压力山大。我的关刀没有在输的啦。啊，那我刚刚是什么？哎、欸、，TW， 你怎么掉下去了？对啊，跑得漂亮。哎、欸，最高漂亮，赢了。最最最最最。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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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空。哦。哎呦。哎呦！不要了，不要了！哇啊！全部招数都空完了，哦。完了，没招了。我开。等等。你叫冷却。完了啦！冷却要碎了。老哥，你们两个是点全兼热是不是？对啊。PK 哦。我们以为他现在剩残血，实际上两个现在都还有98血量。关刀那大招不是很痛吗？怎么打那么久？他。哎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没有没有，他赢了。他不赢的。哦。哦。刚才什么来着？刚才感谢你刚刚。你们是不是有偷偷的买那个十等的关刀在那边砍呐、啊？那跟玩具一样啊，怎么砍那么久？他不是在改那个符文吗？因为其实那个好友无数，我不小心按到的。我在调视角的时候按到。大攻击，趁胜追击。不要输啊！强晕。啊啊啊啊！哎啊啊！啊，完蛋完蛋！哇，完蛋完蛋！哇，空了哇！哇哇！啊，中了！尴尬了，无奈了。
完了完了完了。好险啊！哇塞！哦哦哦哦哦！偷补到几滴，你还扭掉，太牛了！哎呦哦哦，会会会！开始了开始了开始了！哎，刚刚那个玩不动。完了！啊啊啊啊！哎哎哎哎哎！你掌握到那一下，亏！哎哎啊啊！最后一场，最后一场。我的视线这边突然变天黑，然后就看到这里。突然变黑。没有啊，这个你所以那个暗天黑。有个气氛哦，蜡烛点起来了，火炉点起来。他们都有。对呀，对呀。我刚去找一下。不投入啦，无拉会赢啦。啊啊啊啊啊！啊、完了完了完了！大概血量还有60%。完了，都空！哎呦，空！空空空！都空了。加战斗，还有加战斗。哦，这个牛。哦，凶起来，凶起来，凶起来！完了没啦？还没看到加解控。哎呦哎，砍到了，砍到了。砍起来了。哇，空了空了，哇。哦，啊啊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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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。你就吃一个连击。一个一个，哇，无数的赢了，无口赢了，哇。哦。有那个、完蛋了，完蛋了。啊、那个他。看到战矛，要冰雪了。哎，皮卡丘。啊，战矛没钱了，战矛变关刀。你第二轮全部改锅碗了，不然打不完。好，你也加油啊。然后等一下那个五将单挑打完，我自己找你。好。哦哦，好凶。BK 有点，BK 有点，这位置不太好。看不太清楚，换位置。两个都护士大招，可是那个夜雨大招是蛮多给他的。就是斯康那个是 BK 招式都被挡掉，然后夜雨空打。哈哈，都被打掉了，是啊。你是小队长的，别输啊！没有。喂，吹控。你以为战矛现在很好玩是不是啊？吹控，对啊，吹控，吹控，他。你看你现在去换剑盾点补血，然后就没有啦。是你们开始了就不能再换？没有啊，他一回合结束之后没办法换，太难打了。你打那个，每次像这样打那个刀盾，每次怎样反正反不掉。第二轮开始都是德兰而已，就一起胜。你要不要双方打过去，然后那个换好就只能换好人，会不会跟专心这个有关呢、啊？有没有影响啊？影响一点，焦点完之后不会影响，一样。人技术控最多。哇，夜云了，哇，夜云两个，夜云两个，是三个。五辣对五苦，又是五苦。完了，五辣都输。五苦的啊，他远程，远程真的很好。五辣的，那个五辣没有正常吗？你输也正常啊。我以内。你好，你那个你的伟业会站在黄花岗。哎，谁那么笨啊？
请问你们在互相等对方邀请吗？哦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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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意见不合就给你是硬上哎、欸。空。
不会，我就厨房而已。等一下，厨房王而已，你没有脸，你知道吗？第一季直接变种子哎，哎，这样我就跑掉了。第一季晋级，我不服，我要跟第一季不服。我完了。外差外差外差，让我上去吧。我靠！还有人想临时报名的吗？没有拜不附和吧？谁要报名？拜不附和，反正报名我拖大腰。你们打算打前两是不是？可以可以可以啊！打到前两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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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两。来，冲冲到 CD， 冲到 CD 快好喽！来，开场快三十哦。来补血啊！面膜。双双打你们两个就吹完了，再打，然后再跑，然后再吹，再跑，再打，再吹，再打，是不是这样子回事？然后再补，然后就平手，是不是要平手啊？你们两个，这样打平手，真的哎，两个都要输了，两个都要输了，一起输，两个都要输，平手，看平手，平手会输哦。两个平手的话，到下午闹，我靠，第三招。赢了啦！哦，快哦，差不多了。哇！他只要被戳到就死定了。哇！戳到，拜拜，拜拜，再见，拜拜，没事，拜拜。就，一分赢了，太刀赢了，太刀赢了 ，OK。哈哈哈！是，没有你接的方式错了。接不死就接不死，你还有一场不要心太炸。还有一场，还有一场，还有一场。符文换一下啊，说不定就差那一点伤害啊。没有，太没办法接的死太一刀，一刀没办法，一套没办法接死。对，先讲他的心路历程，因为现在没有套装效果，你那伤害还是低。对。是啦，他还没遇到刀子，刀子还好嘛。对啦，天叔叔。哎，有剑盾包。天叔叔，你辟邪。不可能，他的辟邪。好，辟邪。拜拜。再见。有他是多的，他单数他多一个。对啊，如果29的话，那是多一个。哎，不不，他就直接就啊，弟弟不想把我娃杀掉了，他的，啊哈，我靠，娃杀掉应该很难哦。给龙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我都要变刀盾了。就不刀盾哦，他刀盾，真的不用换了，他就弟弟进种子啊，算他运气哦。就是这样，你要说我。啊，不然就是等一下谁赢的主动想要打 DT 的，开场二十秒。DT 是哪个？哎 ，DT， 我告诉你 ，DT， 啊，你来旁边一下，过来。我们这吧，好吧，我等一下我下去跟 DT 打，我讲这个破印是这里，你来破印，右边的拱，对对对，就是你看的时候是左边。不要救、欸、啊！你就第二轮下去跟他打就好了。对啊，我是没有第二轮，我打算第一轮跟他打完之后，他上去就变成双数了。对啊，对啊。分钟。对对，我再跟他打。你有没有看到我们恐怖在哪？对，就那里过过过。我看到了，他妈怎么换兵啊？没有，他在后面，他在后面。一分十五秒。哎，一分。那个太刀输了。两个人太刀。我们战报赢，战报赢，战报赢。OK， 好，下一场。四个战矛。哦，打了一分。哦。这一场。可以。我拉近看好了。嗯。弟弟，我们来打，你打得赢的。哎，我家是第一场的那个最终伤啊。嗯，哎，枪爆卡住是不是？瞬移耶！抓到！哎，开了什么东西？是不是有什么拍咪呀？看见了枪爆！哦，哎，三十秒，那个40秒结束。每次看到带刀剪那个刀，都觉得要死。
第一张三没有那么 OP 啦、啊，还是打不赢我、啊。不赢啊，很久没玩了、欸。来一把，来一把。刷新了，刷新了，三十秒。一次三十秒。时间有限啊。好吧，一分钟的一分钟都打过了，刚才过三十秒。提示一分钟。你听，你要打多久？不是一个短工。短工好难打。放不蹲下那个姿势哪里？要不然我教你们。三十三秒结束。你先蹲就可以走。我靠，要着急。下班。刚是送的，刚在送分的，刚是送的。你们是私下投票协议，李伟刚给多少钱？谁呀？怎么这么没有品啊？感觉是蛋糕，哎，哎，二十五秒，二十五秒就是有声音，所以二十五秒就是。战斧，战斧，战斧，声音战斧赢了，是几乎定局了。声音，你莫刚被踢了打，哦，被踢死了。他赢，莫他赢，你，你莫赢，正巧。小外天那个，小外天，战斧，成功赢了。好，第二场吧。是的，第二场开始啊，直接开始。打你看就你位置，你位置。哎呀，最起码是我现在正在看着迪莫单挑，迪莫单挑，二十三秒，二十三秒，哇，好凶哦，好凶哦，哎，小麻的蹲太衰了，哦，分了，哦，啊，对哦，你有说你败了，我想到，哎，你要 ，OK， 直接开始吧，哎，那个关麦哦。那个谁的麦？谁？没听到。好，自己关了。好。快快开始。关麦了。已经开始了。好，我开始了。半毛哎，半毛。是我看错还是他刚刚开始的？一直刺的那个。我刚放掉了。这边有什么孤皇看起来像明兵哦。他妆都还没洗来呀。他等级，他等级估，他估计属性都还没叠满呢。是小学生虐人的部分喽。不要打啦！不要打啦！啊，是吧？完全被属性压制了。等一下，那个，我发现要用黄少天的方法。那个，等一下，那个耳朵，那个把我的麦调掉。好。然后开始开水了啦。啊！来来来，不要不要跑，不要跑，靠腰哎！怎么搞这样？很痛哎，很痛哎，痛哎！靠腰哎，又刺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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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去呀去呀！有点尬。靠腰哎，不要打了，不要打！哎，真的很像青竹香菇哎！哈哈哈哈哈！下去嘛，下去嘛！你是说还没有升级的青竹吗？曼巴土旗，曼巴土旗。
这个是清徐打戚家军吗？有帮我算吗？我刚称没有，没有人帮你算。你讲嘛，他那应该比那个同人久，你有超过十年。嗯嗯嗯，为什么？我们这场会打的时间大，剑盾。不会了，那剑盾呢？那剑盾呢？这今天是反剑盾的。他都还没放补血呢，还是拿着那剑盾过了。哎，没撞到，没撞到。难道要直接？我就再回去了。裁判，你们可以这样一直补，一直补，一直补的吗？可以，可以。哎，赢了。撞到赢了，哎，撞到赢了，很运。撞到赢了。谁刚刚打剑盾几乎不认识的？他只会死给你看。现场。阿达说打刀盾的，可不可以那个定江村，然后呢一直开，一直开，一直开。没有啦，定江村修复了吼。一样哦。现在降防御耶。一样强。没有啦，那直接跑。嗯。我要替我婆婆报仇。你竟然在那边直接吃耶，靠表演。哦，互倒互倒。一个互推。哇！哇！尴尬！你哪砍不死你啊，哥哥？哎，头。哎呦！那怎样？哥不是有插那个正色的符文吗？打不死你。这打多万多三。多三啊！多万。这还是第一轮最后一场，把他当狗打他嘞。完蛋了，完蛋了 ！DT 被拖时间了 ，DT 被拖时间了。麻蛋狗打！哎，你打点全了，完了！一分钟。没破防了！一分钟结束。啊！还没。战斧怎么打？这么多空隙。刀盾不用想了，打不赢。刀盾不用想，打不赢。我没有投降这个功能。我没有投降这个功能。他要穿那个鬼血军魂，你打不赢。没有。不能动。没有。他那个鬼血符文啊，刀盾一定打不赢啊。
其他的是满血的嘛，你卖 gay 哦。对啊，满血的，好水。妈的，还一直跑一直跑，你卖 gay 哦。我剩18血量。一次30分钟。没中，没中哎。换一个神山的，好水。来，林林，我给你拖时间到啊。哈哈哈哈哈！你不能拖到时间到了，还有主角哦，还有主角哦，还有主角在。尴尬了会不会平手啊？会不会平手啊？剩下几秒，要平手喽。哎呦哎呦，尴尬！哎呦哎呦，中了中了！好，赢了。新徐枪兵都上了，20秒结束，二阶而已，对，到第二阶而已，我第一阶出来，关刀之间的对决，哇，关刀 vs 关刀，每个家族啊，每个都是这样，不控制刀，一个是武大，一个是五苦，又一次，五的上啊，五苦的上啊，拿出那个关刀的建议啊。人家狮子头都是谁？一直被打。好，直接送。女的连招，谁在打？把诺诺打的体无完肤。嗯。诺诺说：“诺诺说我是点尖刃，所以不会痛。”哎，那个抱歉，那个刚没有提示，是45秒喽。哦。几分钟才停手？三分钟。刚最久也才1分钟。
我那个最久吧，那个1分40秒的最久。没有我的吧，我的吧。没有我的应该最久。某只皮卡丘在面绕那个钓鱼，哎、欸，那是钓鱼那个吧？那个是1分40秒。1.45，1.45。就你妹！我觉得他一而已，你够烂。哎、欸，你够二啦。就是在比路，没办法啦，而且你知道你主角都结束了，没倒嘛，可以了，一声，1分23，他赢了，很好啊，这也比较好，全看你们全部啊，哎、欸，那个你们拿松刀的可以不要拿带披风吗？这很难看哎、欸，没有。你不知道我这个计时的很难记，那个太爽了。哎、欸、哎、欸，空刀可以两招，然后大招接到，两个黑色大招接两个小招，上午应该是不太会，上午应该会，大比会赢还是不会赢？会吧，上午会，在上面读写嘞，应该是那个你可以认识吧？那个有人说大不会赢啊，真的会。哎、欸，你好，那个35秒了。我换你补血啊，帅哥。他补过了呢，换你了。哎，如果来一个反的，那很可怕吧？天亮了。完了！主角到，一分钟。完了。被暴打。没有扣血扣很多吗？他硬上了。哦，有了，死定了。完了。没血了，多了。一分十。我不是不补血啊，我刚黑盲血不能补啊。白血，靠腰。现在是主大王，那你打了多少？我刚刚就接到一套啊，六场啊。感谢下一场。等一下，你们的麦克风在大喇叭太多了。我快没了啊！詹姆，詹姆在世界找你啊，詹姆。詹姆，你都不玩？太刀，又是太刀。我怕我别输哎、欸，怕我别输哎。哎，那个，我刚开始倒数哦，大约已经15秒了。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那个世界那个怎么感觉繁中了、啊？对啊，出霸王，小脚蛋拿出太刀的尊严，拿出无苦太刀的尊严，讲起来，出霸王你干嘛？再出霸王，你爆了！再几秒，把出霸王出去了，出霸王，出霸王把他拖到小地方，没了，完了，一刀，好，再一刀，再一刀，对。又是战场，这个10秒、15秒就回完，很快。大哥，你别跳那么大力。OK 了吗？我开打。开了。有人遛狗了，遛狗了。不至于到遛狗吧？某人遛狗，遛狗，遛狗，很快，很快。广东台可以遛，不至于遛狗吧？那关刀才可能遛。完了，他是美队，他可以丢盾哎。30秒。美国队长。40秒。哇！哎，等一下，需要经济能源，等等。放心啦、啊，弟弟你不会输啦、啊。弟弟你不会输，你放心啦、啊。是啦，韩月，你就把他拖下水，你可以把他拖下水。两个人一起下去也好。怎么倒了？韩月再见。三十二。隐身。
道谁是打阿钱。那你一直不断的啊，放弃了是不是？抱歉，哥。完了，哎，你是没有开定江山啊？哦，所以没有开的，没有开定江山刀盾才打银装刀，各位记得吗？没有。你是不是点全力量？没有啊。你没点全力量？完了，你没有进口了。完蛋了。下一场业务跟 DI DIC。完了啊。要不要吃宵夜啊？哎，叶宇，拿出那个，再拿出关刀的尊严吧。我跟你讲，刀盾也不难打的。打遇到战斧更难打，干。我你最好危险。好像技能没有点满哦。对啊，技能没点满。回去就行。嗯。哦，有风暴。三十秒。完了，第一要去了。哎，我马彦宇继续。不会吧，我。小小战，你输了，我们不怪你啊。好了，等下 DP 可以直接升级嘞。哎呦，这是一个战术性的，哦。哎呦！风扫走位，风扫走位。没有。一诺别墅啊，你这么多年应该赢了。一诺应该可以赢吧？一诺加油！完了。每次让他太刀戳倒一诺都可以起身了。可以啊，这个解扣，来解扣，解扣。哎，转攻解扣。哦，赢了！哇！哦，有开到，有开到，有开到，刚处决有开到定江山，直接挡掉了。
经济成员啊，经济成员吗？哈哈，打打，哈哈，你是战斧，你不是战斧。对啦，你这个主角可以哦，可以哦，你这主角，哦。我这中走了。哈哈哈哈哈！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哇哇哇哇哇！你怎么了？战术性撤退吗？哇哇哇哇！本人讲靠背了，完蛋了！出大价，出大价！哎呦，哎呦！哦哦！赢了就第三哦。哦，对。赢了就要奖励，赢了就要奖励，输了就没奖励啊。给我。还是怎样，胡姐？嗯。哦。胡姐骗他来，哎，好强哦。哦，对。骑虎难下。完了完了。450斤哦。哦，赢了！谁赢了？小角色，小角色赢了。不好啊，弟弟。没事啊，新进成员也是有奖励的啦。你们老玩，弟弟。我原来连90都扣掉。新进人员就什么都没有了。哈哈哈。不好，弟弟。弟弟。起雾了。到底对谁有利？到底对谁有利？啊啊啊啊啊！啊，刚砍了，被砍了两波，被挤，完蛋。他还可以回话，就代表他还有很多血啊。他血还多少？完了。这回血太那个了吧。哈哈哈哈哈。要都不要血了。啊，再见，再见了，再见了。对呀，弟弟。哦。果然是最后希望啊！果然是最后希望。恭喜 DP 拿下冠军，然后。